骑是活的，凯也是活的，狭路相逢勇者胜。棋子会决定谁才是活到最后的存在。胜负半目足矣，心怀不惧，方能翱翔于天际。龙枪乱舞，万夫莫敌。阁下的首级我收下了。垫背的怎么都不嫌多。不当赢家就只有死路一条。我来演示一下击倒的艺术。像我这么伟大的拳手，谦虚是很难的。将这混乱的时代拉回正轨。霸王本色，天不容我，我必逆天。Triple kill, quadra kill。命运不配做我的对手。我有哥哥，你没有，这就是任性的理由。讲道理，有哥哥罩的小疯子简直不讲道理。想和棒球一起放飞自我吗？赛季在变，击球手的精准永远不变。解剖结果，你的胆子可是出乎意料的小啊。该吃药了。一群病入膏肓的家伙。别盯着我的脸走神了，你正在有效地害死队友。是狐不是祸，最近就流行我这样高冷的主角。并非幸存者，而是赢家。